大家好，好多人都在质疑这个冷水爆炸盐到底是咋用的，好用不好用？咱今个就随便找了一件白色的衣服，咱就试试，到底它好用不好用？到底它是咋用的？来吧，首先咱平时吃的这个水果哈，容易弄到这个白色的衣服上，把它弄上去啊，然后油啊，咱平时的这个家里边的老抽，哎呦，这啥？来一点吧，别管啥，这个也来一点。像这种衣服，说真的哈，比较难洗。我再给它擦擦，用这个白色衣裳把它上面擦一擦。像这种衣服，说真的哈，都比较难洗了哈。咱就几个试试，咱这个冷水爆炸盐到底好用不好用来。哎呀，认准这个牌子啊，叫辣妈队长。来，这个衣服油污比较多哈，再放2勺，然后快速搅拌，让这个充分的溶解了啊。然后拿着这个衣服啊，放进去。我靠，我没有信心，说真的啊，咱只管试试吧。我老天爷，谁家吃个饭衣裳能撒这多酱油？你要到这些。其实啊，就是你给它泡一泡，效果是最好的。能泡到1个小时、2个小时，再洗效果是最好的。但是咱由于咱的时长问题啊，咱都不泡了，咱就直接洗。其实洗衣服可简单了，只要是你选对洗衣粉，选对洗衣液，洗衣服真的很简单。而且这个衣服很好涮啊，来，咱看一下啊，火龙果、油、酱油全部没有了啊。说真的哈，这个东西有点神奇啊。来，哪来？冷水爆炸盐里边有这个凝香珠，有这个深层洁净因子。我跟你说啊，洗衣服真的可好用了啊！链接老乡们。我就给你放左下角了，里边有10斤装的，有5斤装的，5斤装的19块9，10斤装的29块9，拍10斤的更划算，老乡们啊！需要了咱直接去拍吧。收到货之后正装使用，支持7天无理由，代留运费件，满意了你留下，不满意了你给我退过来啊！放心拍，强烈推荐啊，真心好用。